是怎么说呢？我现在空调都不会开太高，因为空调一开高，我嗓子就很不舒服。我现在空调你知道开多少度吗？27度。就是无论我到哪里，就是外面天气再热，我都开就再怎么26度以上，26.5或者27。这个是我就是之前小时候最鄙视的一个度数，就是像我爷爷奶奶、我爸他们就会开得高一点，就开26、27。我说什么？我说空调得开到16度啊，怎么开20几度啊？那有什么用啊？就小时候就血气方刚的，就是感觉在上学那会儿，我就觉得太热了，太热了，浑身冒热气儿。但现在我就说，要么不开，要么开27。川渝暴龙好黑的，别浪，就是已经基本上掉没了，就只有一个那种很微微的那种印子，晕染开来，其实不好看，大家不要去纹眼线。因为有的那种眼线，它的质量不好，它的那个就是里面用的东西不好的话，它会变色，变成那种红色，你知道可丑了。还有就是之前纹眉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眉，那个叫什么？就纹眉的，它能用的那个成分呐、纹眉的那个液体啊，那个里面的成分不是很好。我之前那个眉毛都褪色之后，它变红色了，可丑了。就像我妈妈之前他们那个年代，你知道吧？就是之前经常会流行纹眉啊，纹眼线呀、你知道吧？就是晕染开来了，好丑。然后呢，我妈妈之前那个眉毛也是，她不是那个时候还又流行那个蜡笔小新眉吗？那个平眉，然后纹的眉，好，然后过一段时间就掉成红色了，两条红色的这个蜡笔小新在这挂着，两条红色的毛毛虫在这挂着，看着很吓人。所以我觉得大家能化妆还是尽量就每一次就是自己化吧，毕竟这个审美随时都在变，眉形也是随时都在变的。你自己画呢，你可以画任意想要的眉形，但你去纹，你就是只符合当下那个审美，然后去纹了一个，比如说我纹了平眉，就一直是平眉，然后去洗。要我洗，上次我记得我想把那个平眉洗掉，我洗了10次。它是用那个叫什么激光还是啥的，就是那种咔嚓咔嚓咔嚓咔，特别痛的，很痛的洗眉毛，洗眉毛很痛。